美国人为什么要把电磁炮下马？难道是被中国人逼的吗？大家好，我是罗富强，欢迎来到富强观察室。本期我们聊的话题是，在电磁炮领域，中国完胜美国。最近，美国海军向国会提出了自己的2022年军费开支申请。有关经费分析的人士在其中发现了一件让人目瞪口呆的事情：曾经被当作海军装备未来之星的电磁炮项目，竟然没有申请1分钱的经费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充满了科幻色彩的未来高技术项目，在美国那一方竟然要下马了。电磁炮的原理实际上很简单，就是用一连串的磁铁把一枚炮弹不断的加速，最后弹射出去。电磁炮的原理有2种，一种是线圈炮，就是炮管外面绕上一圈一圈完整的这样一套的这个线圈，通过电流的输入把中间的弹丸不断的加速。另外一种呢，就是轨道炮，它的原理就和磁悬浮列车很相似了，在左右2个轨道之间形成很高的电压，把金属的弹丸放在轨道之上，电流呢就从弹丸上通过，那么弹丸在磁场的作用下呢就不断的加速，以高超音速的那种状态飞出炮口。那么轨道炮的加速能力要比线圈炮要强很多，所以呢它也是美国海军开发的重点。但是呢，轨道炮有一个比较大的问题，就是电流太大了，发射不了几次，电磁轨道就被烧灼得非常严重，寿命也很短。这也是阻碍电磁轨道炮投入实际装备的最主要的原因。电磁轨道炮的优越性也很突出，它不再需要传统火炮的发射药包，靠军舰自己发的电力就可以把弹丸发射出去。而且呢，因为弹丸的飞行速度很快，靠动能就可以严重的杀伤目标，弹头呢根本不需要太重。这2个优点加起来就可以大大的简化军舰本身的设计。而且因为电磁轨道炮的炮弹飞行速度很快，不但可以像普通炮弹那样轰击地面目标或者军舰，也可以用来打飞机，甚至用于反导。美国海军一度把电磁轨道炮作为拉开代差的新概念杀手武器，希望能够通过这种武器呢研制，形成新的海上优势。在过去10多年的时间里，美国海军一直把电磁轨道炮当作一个很重要的故事来讲，几乎没有任何人怀疑这种武器到底能不能搞得出来。在这样严重的威胁之下，中国有关的科研单位积极动作，开展了自己的电磁轨道炮研制。2019年的6月，一门电磁轨道炮安装在一艘老型号的坦克登陆舰上，从长江顺流而下出海进行实验。这个场景引起了许多民众的围观，也强烈的震撼了美国的军事媒体。美国方面的舆论一度认为，中国在电磁轨道炮方面的急起直追，一定会让美国海军加大投入，加快研制的速度，一定要抢在中国之前把这种武器投入使用。所以呢，美国海军在2022财年竟然把电磁炮项目砍掉了，让人大吃一惊。有关人士对美国海军的这个举措进行了分析，认为电磁炮的射程达到160海里，这个数字虽然远远的超过了传统的火炮，但是与导弹相比又算不了什么。特别是当中国展示了多种类型的超远程反舰导弹之后，美国海军即使拥有一种射程200千米的电磁炮，也改变不了海战模式被颠覆的现实。另外，美国海军的高超音速导弹研制可能取得了一定的成就，无论在性价比还是在作战的适用性上，都比电磁炮要强得多。两者比较一下，电磁炮被打入冷宫，也不是什么很难理解的事情。那么电磁炮是不是真的就没有未来了呢？只能说，在美国海军想要的那种战争里，电磁炮找不到位置了。但是在中国海军看来，未必不能将电磁炮用在具有中国特色的战场场景里。这个独立自主、自力更生是我们装备发展和作战理念研究的主心骨。中国的武器装备超越美国，
也是未来的一个大趋势。好，本期话题就到这里，下次再见。